疼得我，你秀的自然是最好看的。我错了还不行吗？芸芸郡主绣的荷包谁敢嫌啊？真是不知好歹。油嘴滑舌，也不怕别人笑话。不怕。这里只有我和你，我愿意被你笑话一辈子，只伴你长乐。你刚在祈福殿许的什么愿望？你还没告诉我呢。我不告诉你。 谁让我追了你这么久，你都不理我。你要想让我告诉你啊，那你得把那个荷包绣好，允我才行。那我偏不呢。那可不行啊！你威胁我。 相依为命一辈子，永远都不分开。你的呢？我的愿望就是希望我们两个这一生都平安顺遂。这是父王赐给我的金盔，他要我第一次出征的时候。 一定带上他，好好的打一场胜仗。可惜如今，他却看不见了。你父王一定会在天上看着你，他会保佑你的。明日是我第一次出征，我一定要打场胜仗，做个大英雄。 做个名副其实的营主，独当一面的战将。到时候，我要向三哥请旨，让他把你指给我。你要等我，好吗？嗯，我会等你，我一定会等你的。我会每天看着月亮。 天天看，天天等。可是你一定要早些回来。